是你的车吧？哦，你们轮胎都压不成了，哈哈，老板，我都在外面看，你看里面都压不成了。到了安全线这种呢，跑高速很危险，所以我就说，这种到安全线轮胎不能再用了。轮胎到安全线了。这不是定制，这个不是定制吗？不是，也是，对，定制也是。这个定制也砸到，但是轮胎也压不成了嘛。轮胎也压不成了，你看已经到了，你看这些已经到安全线了嘛。危险这种不能再开了。